解说不太专业，声音有些猥琐，节操为你而调，祝你那销魂的一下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由乐多为你带来的游戏视频解说。什么敢不敢把我作死视频发来看看？哎，结物在我这个爱奇艺账号里面有啊，你自己点进去可以看得到的呀。这是来自于阿波罗那个幼儿园的阿波罗给我们带来的 T30， 地图是莫勒旺卡，这是夺旗战。我们来下面出人点位。我告诉你们，我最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突然有了一个不得了的梦想。你们知道这个梦想是什么吗？就是以后发了财，我要在公海上，我先去买一条二手航母，把它改装成一个豪华宫殿。哎，然后妈的，我在海上黄赌毒，我要做真正的大佬，怎么样？这个梦想好不好？啊，凡是我的粉丝过来，一律先打八折。凡是有那个我的粉丝那个他的生日来的，哎，通通不要钱。哎，这个理想好不好嘛？啊，国际这个公海国际黄赌毒，是不是很溜啊？哎呦，妈的！一说这个我就想到了金胖子，什么？3000加力铁杵磨成针，哎，我给你讲，你要相信科学。这个东西啊，生命呢在于运动，那方面呢在于应用。当然，你这个太过于频繁了，是会导致一些问题，对吧？比如说那个变得很敏感呢，啊，你由于什么那个线有炎症，那个瘦得很快啊，对不对？哎。但是呢，传统说的那个肾那个什么，那是假的。泌尿系统跟那个是两个东西。你搞得再多，你顶多你前列腺要爆炸了，你的肾是不会有所改变的。所以你就说，你如果保持一个你吃得好睡得好啊，你的生活作息有规律，经常锻炼，心理也健康，那么你这个。可能啊，你比如说每个星期都有那么一次保证你的那个东西啊，有规律性的充血啊，其实是反而是有好处的啊。用进废退，你完全不用反而不行，这是科学。你要相信科学啊。怎么想上我的妹子多了呀？哎呀，是有点多呀。所以最近我做梦都梦见被妹子强上。我最近认识了个比较奔放的妹子，把我吓着了。自从见过她以后，就吓得我。本来梦见被妹子强上，应该后面接着是春梦的，然后结果妈的把我一吓，我在梦里面看见妹子要强上我，妈的我就吓得我那个心跳咚咚咚咚咚的。我只能说那个妹子对我留下了心理阴影。哎，老夫喜欢那种，欲擒故纵，犹抱琵琶半遮面那种，哎，那个，对吧？妈的，太奔放了，瞬间我他妈就没兴趣了。哎，他现在这个平台是这样的，因为他 PC 网页端还没上。这是他原本其他的东西，他暂时用一下，应该就下个月内就会上了，很多问题就会好很多。不出意外的话，除了我，还有其他一些人也会上来播，到时候你们都可以来瞄一眼啊。什么我们不是，就你得要看呢、啊，就是这个，你比如说有些人他就是比较直接的，喜欢干柴遇烈火。对吧？但是有些人他是喜欢大家先认识一下，彼此有了欣赏，得要酝酿一下情绪，慢慢来。你如果太那个了，他直接反而进入一种防御心态了，你反而那个了呀。
啊，对，杀手哥他应该以后也会在这播。杀手哥技术好的一逼。我跟你讲，我一般对什么妹子感兴趣，我一般不会说出来，我会故意制造个什么事情，对吧？跟他有点交集，比如说，哎呀，妹子，这个啊，咱一般不这样讲，我说，哎，美女，不好意思，我现在这个手机欠费了，能不能借你手机开一下热点？我支付宝上去充一下话费怎么样？然后，对吧？反正找个什么理由制造一个交集，但是我会对他身边的。就是他的工作呀，他的家庭啊，他身边的朋友啊，各种事情都秘密的做一些功课进行了解。如果我觉得这个能搅和到一起去啊，是同类人呢，那我就我很多时候我是喜欢形成既定事实，而不喜欢说出来。比如说发现大家走的都是一条道，对吧？以后漫漫人生长路，可以一起作伴。那么我就会制造一些局面，让大家真的走到一起来，而不是去说，那样其实挺伤人的，伤人伤己。但如果我发现并无这种可能呢，那我也就润物细无声的，什么话都不说了，做个朋友就好了嘛，对吧？管好了自己，才能你有能力爱自己，才有余力去爱他人呢。那种搞得双方都疲于奔命的，我操，那他妈别折腾了，到时候日子过得苦是自己苦啊，对吧？况且你真的喜欢对方，你怎么舍得这个去随便给人家的人生添乱嘛？哎，我说的好有道理啊，我自己都反驳不了我自己啊。妈的，我说的为什么那么有道理呢？然后给他勇士啊。这个三菱很多人就如果不跟你说它是什么呀，很多人会以为我操，这他妈不是中坦吗？啊，而实际上你懂的。当年出 TD 的时候一起出的，什么剃和光头做和尚，为什么要做和尚嘛？哎，现在和尚也可以结婚的呀。你不要跟我说和尚，我就问你，少林方丈施永信，哈哈哈哈，感化万千少妇是吧？不，你要说那个是替失足妇女开光，对不对？哎，正所谓一根少林火腿肠，两颗大力金刚丸啊！谁说方丈独守空禅房？禅房中有美娇娘啊！那个什么的娇娘，直娇娘，哎，对不对？啊，哎，不，但是你就他是有点搞笑，但是你反过来说，有些嫖客未必就是坏人，人家他可能人家即使是小人，也是真小人。对吧？总比那些明面上说爱，但其实心里面妈的下作的要死的人要好。释永信他再怎么那，其实他带少林寺走出了贫困，这一点是毋庸置疑的。只不过他里面有些东西，我觉得不能从道德层面来批判他，只能是说他可能在某些利益上跟某些人没处理的好啊。这个你们懂的，再多的我就不能多说了。嗨啊，大家好啊！这个现在是有人在问为什么不用片头了？其实非常简单因为呢视频广告太长了嘛，再给大家看片头那玩家就要抓狂了啊！目前我的视频已经登录了搜狐、优酷、爱奇艺、土豆，其他地方如果你能看到的话，那差不多都是他们偷的啊。所以如果支持我的话，最好就到这几个地方来看吧，你们的点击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。另外微信公众号呢，因为也是没太多时间去打理，所以说也是很久没有更新了，我想去 copy 很多那种内容也没什么意义啊。不过大家也是可以先关注一下，我们这边打算新注册一个微信号，会建设的稍微好一点，到时候会及时通知大家的啊。对了，那最后的话，这个大家记得来加一下我们的节操群啊，大家一起来掉节操。好，最近也是有很多观众来问到底该如何投稿啊，其实非常简单，在这里
在这里输入啊76785582@gmail.com就可以了。在标题呢，记得要描述一下你的那个录像，比如说啊这个100啊十杀之类的，然后在这里但你也可以直接把你的那个文件拖拽上来啊，我们看一下，大概是这样，然后只要发送过来。发送过来之后你看我这边就是能收得到啊，然后你也会收到我的一个自动回复，那就证明是投稿成功了。然后另外是给大家说呀，就是如果喜欢的话，最好是得这个订阅我啊，订阅了之后呢，你会收到提示。一般我视频里面它会有主动那个订阅的提示，然后你们平时看视频最好是进到我的这个视频空间里面来，然后你们可以点像这种播单，就会看到像下面啊，你看我们点一下，就会看到很多这种视频的专辑啊，这个一个是进空间或者订阅这种要快一点，大家很多人平时用搜索的，搜索其实很不靠谱，因为搜出来很少有人会去点那个最新发布，那个按钮也很不明显，特别很多人是在手机上看嘛，所以说这个就更不明显了。这个搜狐啊、优酷、爱奇艺、土豆啊，基本上都是这样。这样的话，你们就可以这个看到这个最新最快的内容啊。接到这里吧，再见。